最近好不好？参加跨年吗？有黑眼圈吗？黑眼圈我也是一直，黑眼圈好像从小就有，我的印象里，这东西也弄不掉。除了这种拍照拍视频的时候去给你修修图什么的，平时生活中根本弄不掉这黑眼圈。我没涂口红啊，就是映出来的颜色吧。眼睛红不是泪，眼睛红我是一化妆就会有点刺激吧，对眼睛，然后所以眼睛一化妆就会有点红，这没关系，这么多年都习惯了。啥口红啊？我没涂口红，我这个嘴，你看，纯天然的，好吧？我从来不涂口红，我拍戏的时候都是老师说我嘴太红了，人家要拿那个粉底给我把唇色压下去，因为我嘴实在太红，天生就是红，没办法。我也很苦恼，真的，不懂，看看啊，说了些啥？不要凑过来，哎，我不，那我不凑过来，我就在这里，我远一点，凑过来很吓人吗？啊，哼。嘿嘿，哈哈哈，嘻嘻，眼袋好重，是眼袋好重，拍一天活干一天活，能不重吗？这个粉都补一天了，谁能不重？不是。